李师傅，这个尺寸有点问题，你改一下。我改不了，做不了。怎么改不了？这个以前不是你做的吗？你这个工件精度要求要2个师，我这个小师傅做不了，那大师傅才能做。这以前就是你做的。你见哪个小师傅拿7000块干这种高精度的活？你去找大师傅吧，他1个月拿1万块，都是干一些简单的批量件，你去找他。李师傅，这个你能不能帮忙改一下，做一下？这个我不会干，我干不了。人事，我要找人事。